来啦。Yes，Hello， 谁是第一个？第一个赶快进来。帮我分享。这个分享，这个分享很重要。Yes， 这个分享很重要，分享。看我们在哪里？大家都知道啦，林北当然是来我的电影啊，来看电影。来帮我分享一下。赶快分享。很重要啊！帮我分享啊。对，看是谁第一个，赶快。来，看谁第一个。第一个我送他戏票。谁第一个我送他戏票。他当干的菠萝。哎呀，阿朱啊，你拿阿朱第一个，不能拿出你自己有了，你票了，你妈的，谁立蛋来了啊？哇，谁立蛋好快哦！我现在在。谁立蛋？昨天我儿子开播，你没有进去看啊？周末你没有进去看，你没有闪过我儿子啊？喂，跟我们大力分享呢。大力分享啊！我2天的 Amy Lau 来了啊！大姐冰来了啊！我在 KL，帮我分享就对了啦。大力分享啊！不要管在哪里啊，不要管在哪里。对的。我们来看戏，今天来看戏。有看到我们就 OK 了。OK， 好，是不是？因为3天没有直播了，第一次直播了我，对不对？那个这个刚才呢，JC 来了啊。首林州来了啊！首林州，刚才我看到你的 post。首林州来了啊！帮我们分享啊！记得分享啊！一次过给大家搞定了，好不好？我们来看我的电影，今天要看我的电影，因为而且来录文，我这次来为什么2天没有开直播啊？因为来拍2个节目，上了3个电台，拍了1个广告。今天刚有空今天有空我就过来这边，我就过来看戏一下。看了戏应该是明天还是后天才回，我还在吉隆坡，明天还在吉隆坡。对 ，Hello， 你好，所以要看我的电影啊，所以今年过年一定要看我的电影，好不好？来3000人了，很快啊，所以跟人家打招呼一下，叫我们分享就对了。Hello， 有没有分享？快点分享，我自己本身也是在分享，快点！我们是开了这个播，我们就去吃饭了。我爸都要嘞，他讲不要，他要开播了才可以吃饭。有没有要吃饭？而且要看人数多少才带我去吃饭呢？5000人一定有啦，5000人。你看，妈的，5000人一定有的，为什么没有？快点，5000！欢迎来！我等一下就可以吃好料了。对，他要带我去吃好料。要介绍我们的店里，好不好？今天谁有来看首映会的？谁有来首映会的？马上来，谁有首映会的？好不好？谁有来首映会的？大家快点啊！薇薇来了，薇薇。等一下让你知道我开直播王总来了，王总，台湾的王总帮我分享。王总，对，谢谢你啊，谢谢你啊，我跟你讲，帮我分享嘞。我们今天就是来这边，来我的店里啊，没有每个人说为什么我没有穿西装，我觉得不是这样比较好看。黄浩峰来了啊！我觉得大牌穿什么都是大牌。你看刘德华，妈的，穿短裤都帅，一定要来，对不对？王世坚太厉害了，我爱你。我们3月份见，3月份我们要去台湾，一定要给他爆单，找一些新产品来，我们就又做多第2个日安完美，好不好？所以我现在在吉隆坡，吃了饭要去看戏。好吧，等司机来载我。吃饭了啊！你看，完了5000了，你可以吃饭，要6000了。你可以吃饭。我可以吃饭了，你慢慢逛，OK？你慢慢逛。那个雷想多一点，等我吃多一点。对，没有，每个人很奇怪。这一次我跟谁？我在吉隆坡跟谁？妈的啦！我时常有偷看他的直播啦。来了喂！他妈的，他的口，你们是谁？你们知道什么？他开直播应该是第一句，来了喂！连那个地方他的场景就像在庙，妈的，每次在庙就是没有，比如一个那谁的比如，他拜跟他比如庙那间是庙，你拿，您得以为是在庙。我在马来西亚，所以传媒你们不用打给我，好不好？不要打给我啊！我不会接你们的电话的。林北现在来看戏哦，林北来看戏啊。他是上环，他们说上环错，
，Iris 掐对嘞，给他猜对，来，掌声给鼓励我们 Skyly， 蛮帅的啦，蛮帅的 Skyly，来 ，Hello， 来了喂！你妈的，为什么你每次要讲这句话？口头禅嘛，然后口头禅，我们说实话了，如果那个是庙啊，这样我真的好神心。妈的，一个星期啊，去庙3次拜神。妈的，我以为是庙，我那边以为是庙。是啊，因为有一个灯笼不是的嘛。我这2天不见，每个人都晚安了，好像我是来马来西亚拍3个广告，上了 My Melody， 还有 My FM， 还有我上了3个电台 Astro。我还上了 Astro 台，还有一路的，全部一路的，就关于这个电影反应啊，对，这个全部这个电影的事情，这个我全部是这一次来是来宣传，连拍广告啊，来拍广告，好不好？我后天才回，好不好？今天呢，我也是来看戏的，非常感谢呢，妈的，王雷大哥呢邀请我，对。没有了，大家看得开心啊！对，因为而且他每次在卖药，因为妈的听说那个药，我今天是要跟他来拿药，那个不是药，那个是保健品，没有吃的可以一定的，一举擎天的。那这样厉害啊妈的 ！Hello， 你好，你好，啊，我是卖保健品啊，没有卖药啊，是一个很好的保健品。我知道我3天没有开直播，很多人都注意这个直播。对，到底赶紧我在哪里？对。妈，我在马来西亚啦，我来2天了啊。这2天很忙，没有办法开直播，连 Facebook 我都没有上。新加坡是2月8号，但是我们的新加坡首映会是2月1号。所以网友们，不可能Skyly啊，现在在新加坡嘛。我是吉隆坡人，肯定是在吉隆坡嘛，对吗？新加坡2月1号，没关系，我会送出首映会的票。这个礼拜天我会送给新加坡人的首映会的票。首映会的票，今天我们是在帕比店，对，所以我们很多人说，你过来马来西亚，第一宣传电影，第2拍广告，第3就是上一些电台节目，所以你看你现在看到，明天看到，后天看到，全部是一路的，不是真正的好不好？马来西亚呢，绝对是欢迎王雷大哥。谢谢，真的谢谢，真的，我觉得马来西亚人真的是有情有义啦，因为我曾经他妈的讲真的，马来西亚人给我这个名气，但是我也有回馈的，一定要回馈，一定要，肯定是有回馈的。对，我们网友都看在眼里的嘛。王雷大哥帮马来西亚，无论是卓河水灾、槟城水灾，还有王明志的流浪狗，我们都知道的。但是我要谢谢一个人，你知道吗？我要谢谢一个人什么？林德龙，我忘记谢谢，因为他是这部电影的监制而且水灾啊是他第一个我开捐款嘛。我不知道现在这边整万人，你们知道2年前我在从那个水灾，是不是那个林德龙第一个人说捐1万？他马上捐1万，马上。还有他二话不说，还有他都比了李宗伟那个李宗伟也是全部有捐，他们不要讲，因为那时候是我本来跟林德龙不熟，就是那个水灾他捐了1万块，我就这个人谁哩嘞，这样喊而已嘞，你进来你捐1万，他说 OK 了1万，10分钟马上过账。10分钟嘛，真的，林德龙这个人可以教。但是我昨天去吃饭，我也是还钱感恩啊。我昨天去他的店吃饭，真的，在那一支电话，我去他的店吃饭，我觉得很多朋友啦，我们今天可以看到很多朋友在这边，我们也是很开心。对，所以妈的，我今天刚大力跟我分享这个直播。其实现在我们旁边只有王雷大哥、花拉杰，没有人了，
还有我吧。没有了，没有人了啊！还有没有，还有 Steven Gu 啊，Steven Gu 来进来赶紧拿亮相一下。还有大鸡啦，我们没有人了，没有人了，跟花啦。我们来吃饭了，我们是这一次来吃饭。走逛逛。旁边没有人了，旁边没有人。看电影啊，没有人了，没有人了。要感谢方雷大哥邀请我来看这个看戏了，看戏。对，我们也是来看戏而已。因为不是，来了，我跟你讲，不是啊，反正不是我出钱，老板出钱。对啊。林德龙完钱的电影公司。对啊，所以没关系啦。我们觉得大家，我们一条心就可以了，好不好？啊，酸民可以进来了，酸民可以进来，我们欢迎酸民进来。是今天呢，我们没有干酸民。没有，我们没有干酸民啊。没有，我们是今天是来拉黑酸民。对。我都是直播手来的。哎呀，你哪不会？说实话，特别厉害，你知道我按到啊。现在啊，我真是要澄清一下啊，王力大哥，我时常开播呢，那边呢是日本餐馆，不是庙。啊，还有呢，我卖那个呢是保健品，不是药，我没有卖药，不敢乱卖药。您得以为他是卖那个吃的可以硬的尿，尿的东西的。真的，关声音关到，对不起，对，不好意思，不小心按到，不小心就按到，我看有没有声音。啊，有声音了。所以我们啊，今天 Sky 啊，我们还是 Sky 厉害的，妈的！为什么你看到啊？我看到这里他关了，一下子。妈的，每次做直播，以为他后面那个是被跟到世界庙，结果不是的。您得问他是一间日本餐。妈的，那个老的是谁？我一个卖保健品的，跟我配合的。他几岁啊？85岁。他会爱你？会。他老婆时常跟他讲。一早上起来你还想着女人，他说不是，因为我吃了那个保健品，真的，非常厉害。没有啦，发生什么事情，我们觉得不重要，真的，我觉得最近的事情太多，我也不想去讲这些事情。我答应了网民说不讲，我们就不讲，对不对？也那天我讲我骂，对不对？那天我骂是他妈的是 L 边的事情了。是帮他讲的了，我差不多要1年都没有讲了。对，我1年都没有讲了，所以我们大家谢谢大家的支持，多呢站谢谢，要支持我们的 Sky 力，谢谢你 Sky 力啊，妈的，对不对？但是马来西亚有什么事情我还是，如果真的我不能进来，因为能进不能进我真的不知道。对，我们是用正经的进入，我们是正的进入。我们不是他妈走偏门进来的，那不可能嘛？对啦，我们是走正经路进入了，所以我们不是说乱来的，我们是经过真的什么东西都好。对，有的事情我们交给了律师，对，交给律师，我们交给律师，我们不要插这样多，我们不想惹事，也不想什么东西，因为我们想什么？我们想要知道大家直播给你们开心这样。好不好？我们 please 今天这个直播跟我按一下，因为要给人家知道我在马来西亚，就那么简单，好不好？其他的事情我不管，所以我是呼吁大家记得要支持我这一部电影，只要这一部电影啊票房好啊，你们就帮了我一忙，对，帮了我这个忙。虽然我不是主角，这部电影我不是主角，我是配角。
我是配角。其实无论是主角配角呢，也无所谓的，啊最重要是可以参与，大家玩得开心，OK 吗？好了，你看了这些人，我们就今天不会骂他们了，好不好？我们不，我们不要骂他们，今天就对，我们今天不骂人。我跟你讲，我今天看到酸民，我也是不会骂，不会骂，好不好？不会骂，好不好？只是把他拉黑就好了。啊，对，解决这个问题。因为我还是要，因为我还要做生意嘛，我还要卖鱼这些东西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2月1号新加坡首映会，新加坡首映2月1号，今天是马来西亚。因为那天20号是在槟城，本来我要去槟城的。后来我20号刚好有做直播啊，跟我女儿，就是在我女儿那边做直播，我女儿叫我做直播啦。然后我女儿也是说，爸爸你在哪里？我跟她说我在马来西亚，她不相信。她说看到 Facebook， 不是说。没线，妈的！一点点就断，那边又断，那边现在找到我对面就把鼻店了嘛，我就过去把鼻店，过去看戏了，跟你们聊多15分钟，因为他们现在要出席在走红地毯，等下我要过去看他们看戏，看到戏，明天还有东西做了，后天就回了，好不好？后天就回了。所以我不知道几时再进来，可能下个月吧，可能下个月还会过来马来西亚，但是我不知道我不知道能进不能进，我真的不知道，真的我不知道我能进不能进，有的啦看到很多网络很奇怪，我自己都不知道，但是网络的人知道，你们觉得好笑吗？连被自己都不知道，反正你们知道，来一来了啊，一来了啊，帮我分享多一次，我讲多故事，讲多15分钟的。好不好？你别肚子饿了，好吧？等一下看了戏，今晚还有东西要拍，所以我要跟大家讲，分享就对了，因为为什么你知道吗？我看到这几天我孩子都有看到，我老婆都有看到，是跟我讲，我很多朋友说，你不可以进，我很多马来西亚的朋友说，你不能进了，我自己都不知道我不能进入马来西亚，但是我现在在马来西亚。我不知道外面怎样去传，反正改天传，可能传到我，王来有2只懒觉，斯里兰帕也可能，随便他们讲了，对不对？可能接着乱传，赶紧传到，王来有2只懒觉，斯里兰帕，分享就对了，单列进，分享就对了。再传严重一点啊，等一下说花拉姐怀孕了。对，干妮娜，不要乱讲啊，讲到干妮娜花拉姐说怀孕了，真的。是外面的新闻，这些垃圾新闻台，他们为了流量，你们点进去，他就有赚钱。是对。所以你看到我的新闻不要点，不要转，他们在骗人，拿我的名字在骗，拿那个流量钱。真的，你们不要去相信那些。伊丽娜丹来了啊！谢谢分享啊，一定要分享。所以我要讲整个故事，又不能讲，因为我不知道来龙去脉，我自己本身都不知道。他妈的，好像你进入新加坡了，然后人家跟你说新加坡你不能进，你觉得奇怪对不对？莫名其妙。就是现在我就是这种情形。对呀，又没有做错什么，又没有犯法的东西。对，现在我就是这种情形。对，妈的！但是都是进来了。那都进来了，我都没有了。我不用紧了，我下个礼拜我还有进来嘛。对。我再try看看我下个礼拜再进来看看了，好不好？米肖峰来了啦，米肖峰我的爱人，我这边爱人很多爱人甘念娜，还有那个李玟也是我的爱人，还有陈伟豪，每天早上跟那伊丽娜丹，一定加油了啦，我们不知道什么事情，下一次就知道了，下一次我进来就知道了，就知道我能进不能进就知道了，再猜多一次，但是好像我听很多次了嘞。说以前我不是在云顶表演，说我不可以表演了，我不能进入了，好像这个我不能进入马来西亚，好像是第3次了。你要3次了，好像第3、4次了，我不知道了，所以你们不要去看那些新闻，不用去看。不过说实话，王雷大哥，从今天开始你就要学习呢，看不到听不到。对，我答应你。我今天答应我们的 Sky Lee 好不好？对，我要像他的名字这样，
sky 就是天空，蓝蓝的天，蓝蓝的天空就是这样。公归来了啊，重新分享啦，不变呀。对。妈的，1万人掉成3000人。对。JMC 啊，我在马来西亚，对，我在马来西亚，好不好？我觉得很多记者在看，所以记者你不用访问我，因为我觉得我跟记者的缘分就在我卖鱼过后。以前我跟记者很好，我跟中国报、青州日报、南洋三报什么报纸我都跟他很好。因为我出来卖鱼的时候，爆红的时候，他们就一直写我的新闻，我就配合他们给他们写。结果后来他们越写越歪，越写越歪。我觉得他们是为了新闻而去做新闻，没有用心在做新闻，跟新加坡一样。所以我们觉得那种高规就不要，那种高规我们就不要去。但是都有一些好的，但是没有办法，有好的记者，但是他老板叫他要这样做啊，要流量，他要拿工钱啊，要流量，他为了流量没有办法嘛。我们也原谅那些记者。你看，很多知你的网友都说欢迎来马来西亚，只是一些小部分的酸民啊，对，直接就是拉黑就算了。对，所以他们那边也是差不多要 start 的，所以我要过去那边看看。全部人到了保威廉哦，我要过去的。王雷 Sky 加油，大家没有，因为我来吃饭先，大家一起加油。对，因为本来我是要在里面开，因为怕太多人。拍照。对，我闪到对面的一间酒店的楼下。我在酒店的楼下这边开直播，就是那么简单，好不好？杰西来了啊！谢谢。所以我们聊多5分钟啊，所以你们要帮我分享马来西亚欢迎我，就是看到这些很开心。对，看见这些正能量，我更有那个把握。说那些不欢迎你的人，他们是代表谁？我不知道。又为谁发声音？他们是为什么为流量？我不知道。干你那包括吴宗宪，干你那他都笑林北不可以进来马来西亚。干你那吴宗宪林北现在不是在马来西亚？干你他只是关心你罢了啦，那你调侃一下。因为我们真的不知道，我们真的不知道。我发誓，我不知道我能进来不能进来，我真的不知道。我是进来过后看到新闻才吓到啊！我不能进来马来西亚。来，我爸，你看有没有我的孩子？你看我的孩子都来，你看，大家要 follow 他了，好不好？我这个孩子也是辛苦过来，来，大家去 follow 他的 page，他蛮辛苦，现在很勤劳，很用心在拼。每次我看到我的孩子在写那些故事，就是以前我跟他们讲的话。伟兄，你现在讲的，每次在你的 post 那边写的啊，都是爸爸以前要跟你们讲的话，一模一样。现在我看到我的孩子有我的那种心情啊，我很开心。所以啊，以家庭为准。所以啊，直播带货啊，真的是不简单的。对，刚开始你要有娱乐效果，对，怎样去编一个搞笑的，让人进来开心，买的开心，真的不简单呢。网友们，不是随随便便拿一个产品，你看了也是蛮省一下嘛。因为等一下8点半有卖鱼仔开直播嘛，所以我希望我们这边要6000了嘛，第二个次的端线还有6000了，大家支持我孩子一下，因为我想要退，但是我要给我的孩子的流量最近不错，昨天也是做了4000多人，所以伟兄你记住，今天开始谁什么东西我们都不要讲，对，我们都不要讲，听不到，对，我们就不要讲，就可以做回要做的东西。对，因为今天现在入场的是全部是主角，我是配角，我们今天是配角。我配角而已，我的角色不多，但是这部电影啊，你看到我出来啊，你一定笑。但是啊，虽然你是配角，你的那个戏份很少，但是有一些是经典的，为你而来的。对，经典的。你看到我啊，你这部电影如果有看直播的人啊，这部电影啊，如果你看到王雷，你不会笑啊，退票。哎呦，我讲真的。退票听到没有？退票你不要，大家多支持。对，所以新加坡没关系，我们2月1号，我罗子有 book 一个厅200多人，他准备来赞助，送给他们去看。Patrick 也是2月1号，也 book 了一间200多人，也要送给我们去看，送我们去看。所以我们很多人包场，到时你们真的是要留守啊，送票的。因为我不会每天申请，我现在看伟兄的那个 viewer 回来了。全部有3、4千人就可以做直播，我就慢慢退休了，我可能啊，我是打算讲，今年过后可能他们去哪一个国家嘛，
我就跟他们去玩，哦，开开心心就插一个波、2个波就这样。就像不，闪一下这样。我答应你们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不会再骂人，不会再骂粗话，什么东西。那天是被逼到没答案的，被逼到没答案的，好不好？烦得要火，真的烦得要火。哎，网友有时看到啊那些酸民啊进来呀、他直接是骂到很真的，你看到啊，我们都是忍心都走嘛，我有感觉。我多数会去反驳是什么呢？他讲到我家里人，我就反驳了，对，我就反驳了。对。所以我们出了年有很多了，我们已经去哪里？打算去越南啦、河内啦，我们有去那个韩国啦、台湾啦，甚至我们去哪里？你知道要去非洲，哇，澳洲博斯啦，都是我们已经排到5月了。哇，非洲，我也答应他们说，就轻轻松松就不用压力，可能他们去5天，我做1个波就好，跟他们去玩。重要的我就出来，就慢慢退下来。来，拍照。Hello， 大家晚上好啊！谢谢你们的支持啊！谢谢大哥啊！谢谢。我不喝酒，我不会喝酒。OK。来，很多啊！您叫我王磊讲旅行，听这些不可能的。林北做得到，你讲讲。林北做得到，讲英，干你呢！等一下，我孩子他8点半有开直播，8点半刚好我在开戏的，所以拜托大家经济支持一下麦鱼仔，他很努力。真的很努力，我有看到我的孩子有像我这样，不会说假爸，就是等钱掉下来那一种，他都是为了自己的孩子这些东西。所以你们更要支持我的孩子，就把你的直播的传承下去。对，Pass more ego gaming 来了，大头。所以不是好了，还是要看住，因为他们的 level 现在 OK 了，他们已经做了1年多。已经至于有我48%的功力，1年多了。1年多了，我希望在1年的时候啊，他们可以增加到60%。60%应该做得到。甘妮娜这个导演是突破，人家公规讲，这部戏里面呢，我的名字叫做黄明志是我的孩子，他叫阿七。连我是他爸爸，是不是78？ 78 OK， 你讲是78。我刚刚讲是不是？到最后是不是有一点粗话？是不是有一点粗话出来？7到88，7八。所以好了，我明天还要继续拍东西了，所以我明天还在留在吉隆坡，所以不要紧张啊。我可以不可以进来下一次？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我们就等下一次我进入关卡就知道了，所以给所有老朋友非常谢谢大家，谢谢可能明天中午我再开直播了，可能也祝愿所有的网友身体健康。对那8点半记得去看伟雄我的孩子支持他一下好不好？谢谢大家，拜拜。谢谢，拜拜。要看戏了，要去看戏了。